不是。如果我去上班，你不要把这拆开哦。什么？不要把这什么东西？不要把这个奇异果拆开。在哪里？我看。在这边。哪里？有时候那个，那个奇异果，那个就是奇异果。啊，我都不知道那个是奇异果。水莱姆。哦，水莱姆奇异果是不是？妈妈，你帮我照顾水莱姆。好啊。不能打开哦。哦。是哦。停在那边呢。对啊。我等一下就回来。好。我上班要6点钟才会回来。是哦。怎么那么晚？不知道啊，他说凌晨起来就要去便当。是哦。对啊。喂，妈妈。嗯。今天我工作很多。那明天我才会回去。干嘛呀？不知道。拜拜。你太重了。你一起来就动了。轮胎没有在轨道上。对，轮胎没有在轨道上。难怪我不能上去。我这里要在轨道上。对呀，没有在轨道上。在轨道上才可以玩啊。妈妈，我不会弄了。不行。上班前给我知道不到。这样子才有在轨道上啊。回到家了。你又要打电话？我打给我上班的阿姨。打给你上班的阿姨哦。你上班的阿姨是谁？就是秀兰国小那边的阿姨。秀兰国小那边的阿姨是谁？就是盖印章的阿姨。盖印章的阿姨是谁？就是有乖乖的小朋友睡觉，他就盖印章了。有乖乖的小朋友。哦。
好啊。等一下我跟他讲，我先跟他聊天，等一下就回来。好。在家里等我。哦，好。慢慢跑。好。这个火车头，这个火车好超慢的。是啊。对啊。超慢。哟，我在大车这边，就是朝林古道的阿姨。哦，又朝林古道的阿姨哦。她是这边的阿姨。嗯。我已经到了。走。那阿姨帮我盖章了。OK。我带她过来了。好。我就带她过来。OK。朝林古道阿姨，你现在就等我，等一下我就来接你。好。拜拜。火车好好玩。